还有的孩子就是他在睡觉的时候，张嘴，有时候还打呼噜，这是为什么？张嘴呢，我们说要看情况的。那有些张嘴呢，可能就小朋友习惯性的，因为他睡觉的时候肌肉放松了，他可能有张口。我们说小朋友，就要讲到生长发育了。我们说小朋友的整个面部的发育，它是每个地方它是不一样的。那相对来说，它的软组织，尤其是我们的嘴唇的发育，是落后于我们面部的一个硬组织的。所以常常在小朋友他可能他嘴唇就比较短，他闭合上就没有像成人一样那么闭合的那么好，我们叫闭合不全，对吧？所以他如果说他在一放松，睡觉了一放松，他可能就是嘴巴是张开的，那么他就有个习惯性的一个张口，对吧？那对于这种情况呢，我们说其实当然没有说他没有问题哈，但是我们也是建议家长经常进行一个唇肌的一个训练的，这是后话了。那么如果说还有一种情况，他就确实是因为口呼吸。那我们怎么样去鉴别它是一个单纯的一个张口的一个睡觉，还是说它是口呼吸？我们怎么去鉴别它？其实很简单，家长就在家里就可以做的。其实小朋友在睡觉的时候，你拿一面镜子，对吧？就放在他鼻子和这个嘴唇之间，然后呢，就是把这个一面呢，就是有镜面的那边，首先是对着我们的鼻子，对吧？然后看他的呼气量，这个镜面上因为有水汽嘛，呼出来气，在镜面上形成水汽，看他的一个气量是多少。那个水气量有多少，然后再把它镜面翻下来，然后放在我们嘴巴这上面去看，然后再去看一下。那么如果说条件好一点的话，我们拿个双面镜，对吧？现在我们临床上我们有双面口镜嘛，就是拿个双面镜，同时放在这里，我们可以同时这样看，同时可以观察。如果说它的口腔当中呼出的气体比鼻腔要多的话，那么它就有可能是一个张口的呼吸了。那么如果说是这样的话，那么我们就首先要找到它为什么会有张口呼吸，为什么张口呼吸？那么张口呼吸的原因，我们说常常讲可不可以把他的嘴巴封起来？如果真正的张口，可不可以？不可以。我们说如果他这个习惯性的张口，可以这么去做，因为我们帮助他进行一个被动的一个唇肌的训练，这样是可以。但是如果他由于呼吸道的一个阻塞的问题导致的一个张口呼吸，我们就不能把它封起来。这样就说，因为我们呼吸是人体的一个基本的生理需求啊，对不对？你封到以后，这个他没有办法呼吸了，正常呼吸。对呀，所以他这个就很困难。所以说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找它的原因，就要及时的去治疗，看看是由什么原因引起的。那至于打呼噜，就正常情况下，小朋友是不应该有呼声，而且一定要记得，小朋友的打呼噜不是我们成人概念当中的那种呼声震天的那种呼噜。那对于小朋友来说，他可能有这种鼾声，那个微微的鼾声可能还是。如果说他有那种比较重的呼吸，那么都意味着他有可能呼吸道是阻塞的，这都是需要引起我们的注意的。我们都要及时的寻求去治疗，找到他导致他这个呼吸道阻塞的原因，导致他张口呼吸的一个原因，然后并且要及早的一个干预的。